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达安娜。今天是宝力大搜索之重返侏罗纪，请看我后面的这些恐龙，哇，好多恐龙，好大的恐龙哦！哎，这恐龙怎么会动啊？天哪！宝力广场呢，这次不惜重资，不惜血本，从四川远渡重洋引进了这个恐龙展，然后带来了非常多的相关活动，有大型拟真恐龙群、恐龙珍品化石系列展、恐龙级生物图片展、侏罗纪植物展、恐龙卵陶 DIY、 恐龙游乐设施体验、恐龙 Flash 电游世界、恐龙主题摄影大赛。哇，除了恐龙模型以外，还有化石，哎，不知道是真的化石还是假的化石，让我们来看看，好特别哦。只要轻轻松松的花10块钱，就可以近距离的接触这些珍品化石哦。哇哦，时光一下子倒流了1亿7000万年，这些东西呢都是恐龙的珍品化石。你看这些恐龙栩栩如生，是不是真的很有真实感啊？我看到它的牙齿，我就好害怕，我没有做坏事，不要咬我。哇，你们看，不但可以看恐龙，还可以骑恐龙，哎，这根本就是哆啦 A 梦的梦幻世界嘛！现场就有好多小朋友迫不及待的骑上去恐龙了。你也想要来体验这样的感觉吗？赶快来宝力广场的地下一楼体验这个奇幻的侏罗纪公园。你还在等什么？赶快跟我一起来侏罗纪公园探险吧！宝力广场无锡首座时尚购物公园。